大家好，今天要帮大家介绍一个新的夹具，在木工上，这个是早期我们做木工很少有一大堆夹具，早期的木工师傅就是很简单，他的也没有像这是类似这种工作桌，他们就很简单，就是直接就是一个马凳，然后他的夹具就是什么，就是靠脚压着。就这样压住，他们的夹具就是这样，不管是要夹什么东西。那这宽板夹呢，当然就是要夹宽的板子嘛。那我做的这个宽板夹就是，你看，在这两根螺丝杆的中间，你都可以夹。如果说你需要更长更宽的话，你如果有做更宽的话，你可以做更长的。但是我觉得我这样就够了。那夹的时候是很快就可以夹，然后可以在这上面做一些锯、切，还有凿类的东西的工作都可以在这边做。那除了这个加工动作之外，它也可以当做抱的。那抱的时候。它是夹得很紧的，蛮方便的。所以很多时候不管你是做什么行业的，很多工具跟辅助设备都会因为你的需要而开发出来。那它这个除了这个之外，我先把这个打开来给你看一下，它的结构是怎么样。我就开一边就好了。那因为它这个洞是开椭圆形长的，所以它有个好处，它就可以夹不同尺寸的。好，然后这个螺丝杆在这固定。所谓夹不一样的尺寸，比方说，就是像这种，这一头比较小，这一头比较大的，它是可以夹的。你看，它就可以固定。那这个像这种大头小头的尺寸的材料，在我们木工里面多不多？有很多那种做脚啦，就是做成这样，故意有斜度的，当然很长，它都可以夹。你看，我现在就把它夹起来，它是夹得非常紧的。然后你如果在上面要做加工这个东西，没有问题，夹的。然后你要做其他动作都可以，非常方便的。而且它就是这个大部分做这种夹类，它都是把它做成活动式的。所谓活动式就是可以携带，就可以携带使用，它就是不是直接坐在工作桌上。那你不需要用的时候呢？就把它拆掉，这样就可以把它收起来。收起来看是放在哪里，很方便。那你如果到工地去的话，你就带着这个去。那个工地只要你有任何工作桌，你就把它架上去，就可以用，很方便。